大家好，我是新空调的胡师傅。有个客户说，那个柜机格力柜机，一开机就跳闸，夏天好好的，冬天就不制热了。看一下是什么情况。啊，就是这个201啊，做门的老板啊，帅哥。现在好好的。哎，遥控器呢？用遥控器调一下的。达到30度就跳闸？没有跳，它搞不到30度，到22度它就等一下，它又自己跳了。是不是他跳了，还是那个跳闸了？那个跳。是不是这个闸这边这个安培数太小啊？看一下。灯能开一下吗？灯都坏了。坏了。你看上面这个也坏，这个也坏的。哦。画。啊？可以开了。这个就最后一个没有开了。啊，我的手了。小了。这个不行啊。那是电，那个电。这个电不行。你看一下这个整开关，这个是44安的，这个分开关一般是15。按道理那个挂机都要16，柜机的话要20安以上。它最后面一个空调，还是15，证明这个保险丝太小了。它打制冷还正常凑合着用，如果是打制热的话，最少要20安、25安以上。它一开，大概开机半个小时左右就会跳闸，因为它吃不消了。就这么回事。这空调效果挺好，效果不错。效果倒是挺好。哎，这个换一个安培数，换个大的就行了。对，这个太小。这个换大一点。哎。整个也换掉。整台换一个。整个才40，起码要换到60以上的。现在是吧？现在就40。这3个空调一起看全跳。对，昨天晚上我就是开了2个，里面开全跳啊，开一个一跳。然后早上就开这个它就掉了哈，肯定会跳啊。你像那个打个电锤，那个2安培的上去，啪一个就锁掉了，对不对？道理是一样的。就像储藏室，它为什么只给你装5安的呢？只能烧电包、充电。你手要打个电锤打不起来，就这个道理，就是这个保险丝太小了，它就跳脚，就这个原因啊，就没什么问题。空调效果问题啊？空调也没问题。空调一打问题都没有啊，一点问题没有啊。对呀，效果很好的啦。哎，它那个安培数太小了，这个对。大的32安来40安的，哎，大家按照这个。福建人都这么讲话吗？大一点的啦，大一点的，放大一点的哈。对，安数不够。它这个大概电加热将近2000瓦，制热这种的大概4500瓦的样子加起来，你这哪撤销呢？对不对？它是吃不消的，为什么？前大概半个小时左右还可以。它一发热，怪吃不消了啊！啪，跳掉了。今天把我那台给那个旧的给换掉吧。没时间。没时间。刚才那个空调呢，就是家里面那个漏电保护器太小了，大概半个小时左右，它就跳闸。它那个吃不消，只有15安培，它的总漏电保护器只有40安，更不够。他家有5台空调呢，这个起码要换到60朝上的才行。好，本期视频就到这里。如果喜欢我胡师傅的，麻烦点个关注，谢谢大家，我们下期再见。